好久不见的东西哦。哎，你看，这是我们德国用的量杯，这个是比较古老一点的，我阿妈在用的。这个是我们圣诞节用蛋糕，阿妈跟我们一起做蛋糕，我们都是用这个啊。对呀，好可爱，我是觉得超级可爱，而且超级怀念哦。欢迎你来到我们德国的家。嘿，老板，那你今天帮我们准备什么呢？我们准备了德国的料理，还有意式的料理。那我们第一盘有什么呢？我们有德国的乡村香肠，我的香肠，还有家乡香肠，试试看，它们有不同的味道啊。然后吃了以后，可以加。吃了以后，对，先吃再加一点点，对。先吃，然后再试试看一点点烧烤，是德国空运来的酸菜做成的。哦，我好久没有闻到这个味道，好感动哦。我们吃香肠，然后我们配这个那个红色的高丽菜一起吃，超级好吃。那这个呢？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由我们的马铃薯用手工下去打的调酱，然后上面是洋葱泥。这是洋葱泥哦。对，这德国才有的味道，有没有家乡的感觉？很有家乡的感觉。我们用了很多的人工去做这些东西，而不是说用一个粉来调制。再来就给你一道我们的秘密，家乡菜来了。家乡菜，但是可能也许只有在这里才吃得到的家乡菜，因为老板，别人都不知道。我是本来吃到异国的料理、德国的料理，这个好像是我们台湾的牛肉面，很香哎。您说错了，是吗？它是德国的家乡菜。台湾的牛肉面一定是酱油制的牛肉面，但是我们的德式牛肉面跟清炖的做法比较相像。我们最重要的一个因素是，它没有酱油的情况之下，必须要做调味，它必须用牛骨跟一些香草类，还有放一些蔬菜，跟着我们的那一个澳洲进口的牛腱下去做熬煮。我看到那个对，这是 Spätzle， 对啊，这是我们的德国南部自有的面，超爱，超棒哦！它有很浓的一个蛋的味道，对不对？都是浓淡的味道，而且是用手工压制的。这是从德国的附近的国家叫做意大利。意大利的三明治面包，它叫做佛卡夏。佛卡夏。我看到，这个是cheese吗？对，那是 Parmesan cheese。这个是 cheese， 最好的 Parmesan cheese。你们在看这个cheese浓跑出来耶，超夸张。我们里面有沙拉米，然后我们的浓的cheese跟番茄，对，番茄。跟番茄，沙拉米、cheese跟番茄，三个东西都有。我现在从台北去到意大利，知道吗？我现在不是在台湾，我现在在意大利呀，在 Rome。因为这是一个最道地的一个做法。这些是现烤的一个蔬菜沙拉，然后这是新鲜的生菜沙拉，这时候是为了让你可以整个有很均匀的一个感觉。那个 potato 是跟我们旁边的不一样的，这是一个小小的欧洲的 potato， 味道跟我们台湾不一样，它有一点点 QQ， 一点点，它比较不是像我们的台湾的 potato 是比较 soft， 不大一样的啊，一点点。差别一定要试试看那个皮，那个皮是有一点点 rosemary 的味道，然后有一点点咸的感觉，是我们在台湾比较少吃得到那种，很特别，很好吃。